开工了。开工了啊！今天做本期视频测试主题。安静坐。看见是啥了吧？测试主题面包。这个面包你不想问问从哪儿来的吗？今天为什么测面包？咱没钱买别的吗？本来想买龙虾的，没有钱，结果我在道上捡的面包啊。没有龙虾，你有海边也行啊。海边不行。今天的预算只够吃面包了，而且是生面包。这个面包好几种。好。你们好好尝尝。对这个清楚，头已经吃不少了，知道。这个那个生产线下来的面包，这些全部都是，全部都是。这些就是面包房里面的面包。还有一个生产线的面包。这个吗？这个。哦，对，哦对，这俩也是。对，这俩也是生产线面包。但是这个是线下销售。反正也是生产线的，都是流水线加工的，这些就是手工加工的。开吃吧。又开吃了。对呀，你不开吃，你还想等开啊？关键没有，都已经起了，没有海边都已经起过了。先这样，先尝一下啊，尝一下从这款面包开始尝。好。开吃啊。行。咱这儿肯定不行吧？咱是没剪的镜头，就切好一片一片放到盘上。不，就这样就行，挺好。因为本身它已经切完了，就这样来吧。好。今天的任务啊，吃完面包要讲述这面包每一款面包有什么特点。完了，吃面包能不能让你联想起来甜蜜的往事，或者悲伤的往事？联想起来今天中午吃饭没吃主食，光吃菜。啊，怎么样？讲一下。总体来说，这个面包，要说吃的话，因为上午之前吃了别的面包，因为这个面包的口感，可能说像蛋糕一样，孩子们比较喜欢，比较松软。比较松软，对。要是咱们都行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不用吃那么咸。可以，挺好，这就自由发挥。我得喝口水，有点噎了。你呢？你还没动呢。我在尝。你这个就不是面包。面包。你上面这哪是面包？这是蛋糕。你尝。这里面这个是面包，但这上面就是蛋糕，就好像那个生日蛋糕里面蛋糕皮儿，是吧？对。要是我买的话，你会买哪一个？你别的还没吃呢，你先尝尝，可以了，你再下一下。我买的话，我就问他这个带不带买，我这里面我就不买了。上面的好吃呗。喝水都不回来了，那我就先测下面这个。可以。你看，哎，这里面就好东西了。哦，这个蛋糕，我看，哎，外面看其貌不扬，老蛋糕，但是你把它扒开一看，哎，这里面就好东西了。漂亮。对。我有点吃不下。你这是打广告啊！你我吃不下。收钱了没有？主要我现在有点吃不下，头切太多了面包。哎，
来维尼一口。不用。这个里面叶龙呢，其实就刚才这后都讲过，那个生产线儿唯一一个弊端就是可能它不是那么精致，但是用料还是没问题的，是吧？这个是能吃出来，能看见的。我怎么感觉跟头骨吃的不一样啊？是好吃是吧？会尝尝这个。这么一大块馅儿。你看这整个这块儿，整个它就挺实惠的，整个这一块儿都是。还是饿，看样儿。不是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表达。反正按照正常的投入的出来，这个面包对决应该是性价比最高的，对吧？口感，无意思。咱也就吃个馅儿，外边皮儿就不吃。它口感其实我觉得比那个另一个对，其实那个口感，它面包这块儿口感不如这个，但是它因为有这个叶红，有这个，那是用量大。你吃，中间那块馅儿你全吃了啊。中午没吃饭是吧？不，主要是面包好吃啊。你给个评价吧。如果这个是线下卖的话，我会买它看不见里边儿的东西。线下卖会买这个。你别抢，这个还不到测这个。咔，导演咔，对吧？这个还没测完呢。这小子你肯定是不是馋这个了？馋这个。你是不是馋这个了？好，开始测这个工厂的第二款产品，另外一个工厂的第二款产品啊。那另外一家的。这个切片面包，切片吐司。导演记着挡着商标啊。挡着商标。这个是在线下买的工厂线的面包。已经测了，头部已经吃不少了。对。这俩口味一样的。那一人一块吧。头部吃出来阴影，我不太想吃。带一块儿，带一块儿。你别吃那么多，尝一尝就行了。测评嘛，就7口就行了。不能浪费，是吧？浪费不了，明天继续吃。有点糊了，这个是这个，这是这个。我刚才吃的哪一个？这个。我说的。不好吃。不好吃。没有评价，不好吃。这么简单粗暴吗？不好吃。你呢？含蓄点儿，没有那么好吃。结果一样。可以电击。其实它这个，你看它这个也是那种拉丝儿的，其实它这个口感起劲口感是可以的，但是呢，现在可能比较都主张嘛，就是健康少吃糖，所以它这个不加糖，糖或者糖加的少，吃起来味道就差一点。兄弟，你还饿了？感觉是这个好像那种水分足一样，它里面可能它那个这面包不是那么干，里面水分或者当鸡蛋什么牛奶加的多一点，它就比较软，捏一捏。
你说哪儿了？我感觉你们这个特评不专业的，继续吃，他们这个就是它应该有一个紧凑的流程。或者剪，我说的话是那个，对，或者剪就剪的很紧凑的，不是说咱不专业，这个确实，但是你不要这样，你是加了一个台词进去。对，这本来咱就不是专业，对，确实是吧？我也不是美食家，你就把它当成空气一样，就不。我也不是面包师，就不专业嘛。对，这个是这个现场烘焙的。对，是现场烘焙的。咱们不应该这么测，咱应该这么两个测。现场烘焙跟线上的就是工厂线的。好，来。好，开始。行，这两个是工厂流水线的，然后右边的是现场烘焙，然后装袋儿。然后刚才吃完，明显感觉流水线的面包，只能说口感没有，可能说没有烘焙的好，但是它的价格实惠，量大，是吧？然后手工烘焙的是它的口感啊、香味比较足一些，但是可能说价格方面能略高于生产线的。反正讲究实惠的话，买生产线的肯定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如果你想追求品质的话，去店里看看，买的话肯定是比线上的好些。你呢？我数年的少，好，我就现场上。这个酥刚才吃了，对，我也不知道有点咸，它这个，在这儿没有加盐，食用盐。这个是面包店儿的。吐司面包啊，吐司面包无非就是一个吃口感，一个吃味道。这个碟儿里面这个吐司面包，它这个味道肯定是能稍微能好这么一点儿，再加上它本身没有什么可比性在哪儿呢？人家这个就是加糖啊什么调味儿的，人家工厂这个，所以人家主打的就是它什么讲的很清楚，就是那种健康的。所以它俩这个口感的定位不一，就是味道不一定是一个评判标准。我讲它俩这种口感的话，没什么差别。没什么差别。好，你别吃了，总结一下吧。这个，那个不用特了吧？那个。总结完了，这个就是残疾了嘛，咱了，这你吃，好。尝这个不累是吧？这个就别扯了吧。这个是真不好吃。都有面包，这个是真不好吃。这3种面包，给个如果10分的话，打1个分吧。怎么立场啊？总体来说啊，这么专业？把这装起来，没有，直接这样行了，简单的，1、2、3、4、5，是吧？5分还是10分？还是10分？100分？10分。10分。10分。首先这两个面包，我觉得，如果说要是我买的话，可以给个8分吧。你呢？
这是10分儿，嗯，这个8分儿，是吧？综合这里面7分儿，7分儿，这个平均分数8.5， 8.5分儿，这个呢给个8.6分儿吧，8.6分儿。就唯一出彩就其实按正常可以给到9分儿的，但是这个外表不是那么漂亮，是吧？大家可以看，这外面不是那么漂亮，所以说扣分8.6分儿吧。啊，下面这几个也打分吗？对，再打一下。 0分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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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乐器啊。你呢？这个东西你带来的时候，你再带一瓶果酱来就好。哎，弟，你带点儿这个花生酱啊、果酱啊，我们就可以把分数加上了。明天果酱8分儿，我们就可以给他打个8分。明天继续吃这个，我给你带酱，不一定是果酱，盲盒啊，有可能是虾酱。好。买块鲱鱼罐头。不是你这要挑战一下。我不挑战，你挑战吗？我瞅，我一直想买。最后要说什么来？刚才我跟你说了，忘了。最后不知道。